他们这种拖政府不给政府做事的手法是很毒毒的，是害得香港很重要。但最惨的人又不明白嘛，他不知道议员都可以讲大话嘛，他不知道议员都可以为了政治目的呢就可以什么都讲得出嘛。那呢就我就现为一位女议员去监片，那他就说监你条命这样。你看到在当香港遇到什么重大困难呢，永远是祖国最可靠的。我就在2015年做財委會主席，那我舉一個例子你就知道了。創科局本來對香港非常好，而且看到政府投入很多資源，現在我創科都 逐步見到成績出來，就是因為他們不批這件事就拖了一年半。那個大嶼山填海，這個是香港絕對需要的，本來上樓的可以早一年半，現在變成遲了一年半，是吧？還有呢就是因為那個只是一個前期研究，我都還未講去說怎麼起，那時候都罵你哇用了10,000亿啊，那其實這些全部都是虛構的、抹黑的、假的，即其實是一個賺錢的項目，又可以令人安居樂業，何樂而不為呢？另外一 個例子就是一個公務員加人工，本來很簡單，2019年呢他們就說呢、哎、有警察加人工就不應該加，經過25個小時，你想想25個小時啊，你想想我們每次都是開3-4個小時，那拖了很多次咯。這些就是毫無建設性，那你覺得這樣去浪費時間對個社會有什麼貢獻？我看不到有什麼貢獻咯。那我覺得呢就最大的分別呢就是我們、即是自從反對派總辭之後呢，個會議次數呢是少了很多的，但是呢我又覺得呢即是我們變成可以、聚焦於那些比較多問題啊，或者比較複雜，我就可以多些時間 去審議咯，而且呢就不會浪費個時間在那些不相關啊、罵人啊，即都不是針對個事情，就針對人，所以是快很多的。而家我都基本上都冇乜積壓㗎啦，已經。咁點解話出面啲人咁多人聽咧，或者咁多市民都相信咧？其實最大原因就係人哋以為你啲人咧喺立法會講得出口，一定係有真文實據啦。佢唔知道議員都可以講大話噶嘛，佢唔知道議員都可以為咗政治目的咧就可以乜都講得出噶嘛。咁當時就浪費多時咧，俾佢哋咧大量嘅宣傳啊，咁你咪覺得哇，政府樣都咁衰嘅，其實佢係錯嘅，可能嗰啲嘢嚇，搞到咧嗰啲民怨咪越嚟越深咧，啲人不斷咁睇住呢啲信息，佢哋呢一種拖政府唔俾政府做嘢嘅手法係好歹毒嘅，係害得香港好緊要啊！但最慘啲人又唔明白啊嘛。其實這個經歷都很難忘，因為為什麼呢？因為這個通知我去做其實真的是一兩天的事，即是我比公眾 早知一兩天，我當然意義不容辭，這些這麼有意義的事，是一早呢我就在等我是大概早半個小時，他們就一衝進來見到我在這裡就很憤怒了，除了推撞的縱容，即是用一些很難聽的說話不斷罵我，即是辱罵我，他們有成10多個人罵你嘛，很大聲的，而且是很兇惡的，好像好似就真係要好似啲猛獸咁撲埋嚟咁樣啊！咁所以即係嗰半個鐘頭比較難捱咯，簡單啲嚟講，你越衝越過分啊！咁有啲就好離譜嘅，直情企咗上台啊，又有啲就有用嗰啲麥度講啊咁樣。咁卒之我都好似講咗10多個，應該係歷史上最多講咗10多個出去。我咧就嚟收曬票啦，咁要監票噶嘛，係咪？咁咧就話有份參與嗰啲人咧都可以企喺度監票嘅。咁咧就我就現為一位女議員去監票，咁佢就話監你條命咁樣，咁即係你睇到嗰啲人即係嗰啲行為就係咁樣咯，嚇！咁我好高興啦，都唔夠一個鐘頭咧，就係即係選出咗主席，解決咗你7個月嗰種好無理嘅拖延咯。你睇到喺當香港遇到咩重大困難咧，永遠係祖國最可靠嘅咯。但好可惜咧，好多人都係比較即係。頭腦簡單，即係相信呢啲又信得好深點啊，仲要咁變咗就引起好多暴動，亦都係引到好多人去拉，好多人失去即係個前途啊，其實即係好悲哀，我覺得要徹底令到佢香港係回復平靜咧，國安法絕對需要啦，呢個第一啦。第二咧就係嗰個以後個議政點樣令到
政府可以做得更好，就一定要靠這個完善的選舉機制。我覺得是一個香港由亂到治是一個很重要的里程碑。其實中央出曬一個很負責任的表現的。西方國家都不斷用一些藉口就去打壓中國，即是很恐怕中國會強大。那他們這樣做呢，其實你又看到他呢，如果對我來說，我就覺得好像一個新的八國聯軍這樣去圍剿中國。那在這樣的環境之下呢，即是國家其實是遇到很大 的壓力，很大的困難。即是我覺得在這個時間呢，如果還對國家的事情呢添煩添亂呢，就即是枉為一個中國人啦。即是你更加要支持國家，就不是在為國家製造煩惱啦，這樣。快來訂閱通識，按旁邊小鈴鐺給我們點贊和分享哦。如果有什麼想說的，也歡迎在下面多多留言呀。